杨少，放开我师姐！师妹，你别过来！末将只有一个请求，把刘长善给我。你要他做什么，无需多问，带来给我。去把人带来。是。不许过来！杨少，我若早知道你如此狼心狗肺，我绝不会帮你。翠姑娘，我救他自有我的理由。 别动！你不逼他，他不会伤害师爷。杨将军，你来救我了！少废话，跟我走。给我在城外准备一辆马车。备车。是。姑娘见谅，你没武功，更能护我周全。 殿下，我不会伤他，你可以跟着我。等平安到了南霄，我自会放了他。杨少，你若是敢伤他半分，无论是江水以南，还是西面大漠，甚至阴曹地府，本王都会亲自取了你的性命。杨少，情非得已，殿下得罪了。牵马来，是。 和尚，你快想想办法，南霄是你的故土啊！南北往来通畅，去也无妨。只是殿下的身份被人发现，在南霄，定会掀起轩然大波。你在说废话吗？赵后营，全上马，暗中保护师父跟师妹。是。 这一路，哎，我这一直举着刀，这胳膊都快废了。跟着你的可是周生辰，你敢放下刀，也不怕人头落地？杨将军啊，哎，我这辈子做过最好的事儿，就是当年举荐了你。<笑>这附近没多少能吃的，凑合吃吧。师傅已经一天没吃东西了。 他心里有你，否则一个高高在上的王，干嘛置身涉险跟着你去南霄啊？他是我师父。不管是什么，他心里有你。哦，周生辰啊，周生辰，原来，哎，你们这可比我那谋逆之罪差不了多少啊！你不是要嫁给广陵王？ 婚约已经废了，他只是我师父。明日进南霄，切不可说自己是谁，否则被抓做人质，我也保不了你。 师傅吃，我就这一日饥，我自己都舍不得吃。他已经一天一夜没有吃东西了，你们有两个人可以轮流打食，他只能饿着。你若不给他，我也不吃东西了。我吃。
还真是师徒情深呢。你徒弟给你吃的，这两条船我都包了，这条给他。我阿娘说了，这次你必须跟我回江陵，你擅自去我妹妹的事情必须当面跟他们解释清楚，若是解释不清，他就不跟你回来了。